忙碌的您，有多少年没有体验、欣赏过这清泉、石上流的大自然的这种美景了？这里是山西省五台县陈家庄，大家看啊，清晨这村子南面的河流，这清清的山溪水。在陈家庄村的西面呢，是五台县的清水河在它的村子南面有这么一条小溪流，好美啊！你看，在我的耳边呢，听到的是潺潺的流水声。哎呀，咋样？欢迎大家来五台县陈家庄床车露营自驾游玩。这大家把镜头呢，咱们移动到这儿啊。您如果五一小长假呢来了以后，您就在我们昨天晚上陈家庄村子东面，这有很大的一个广场，可以免费床车露营。这一片树林到五一小长假的时候呢，绿油油的大山也绿了。白天我们搬个凳子在这树林里聚餐、烧烤，看什么感觉啊？而且呢，你看这条小溪流，你看这是它背面的大山，它这周围呢全是在群山环抱里。